Hello everybody， 我又来了，我来干嘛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圈片。你知道每一次我们创作者呢，在制作影片的时候都会加音效，不外乎电影啊、电视剧啊，增强它的趣味性，然后也让观众不会觉得很乏味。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今天音效加错、乱加的状况会怎样 ？I don't know， 我们就看下去。恶夜杀手。不要杀我！罗曼史。这不可能！这不可能！不可能！痞子英雄。安怎呢？哈，无你这摆是要安怎啦？有人靠是不是？我甲你讲，你莫给我想想。Tiger, I make a move. Tiger uppercut. 恶夜杀手2。不要！我不知道密码，啥我也没有，我真的不知道密。好啦，以上的状况好累。以上的状况呢，你们知道，只要影视呢都会有配乐跟音效，如果这样乱配的话，我想应该真的会遭奸体啦。好了，大家好，我是圈片。如果喜欢呢，记得帮我按下订阅，按喜欢，然后还有追踪我的 IG， 帮我的粉丝专按赞。谢谢大家，好，我是圈片，大家拜拜。